大家好，今天是3月12号，现在中午的11点钟啊，现在来到纽约曼哈顿六大道这个福克斯广场，就是那个福克斯电视台啊，这里有一个抗议活动啊，现场呢人不多啊，都是年纪比较大的老外啊，现在拍给大家看一下，给大家说一下，他们每个礼拜二在这里游行的宗旨呢，就是帮助美国摆脱这个福克斯电视台的毒害哈。他们每周星期二都在福克斯纽约的总部举行，时间就是中午的12点到下午的1点钟哈。他们希望呢签署这个 FCC 的听证会的请愿书，加入媒体与民主项目啊，呼吁召开 FCC 听证会。福克斯公司呢为费城当地的附属机构呢 WTXF 呢授予广播许可证。那游行呢就说，这个福克斯电视台啊，用分裂性的谎言啊，伤害美国这个国家啊，不值得获得广播许可证啊。大家的声音很重要，希望大家都来参与这个游行啊。那这个游行呢今天还要讲一讲哈，这个福克斯如何伤害美国的哈。就是说有一个名字叫尼纳伯利的这个人啊，以2023年12月28日在新共和上面发表了文章，讲述了这个亿万富翁鲁伯特默多克啊如何控制美国，详细介绍了他的右翼宣传帝国所造成的这个广泛的损害。那咱们中国的朋友就知道啊，这个默多克他是澳大利亚人啊，生于澳大利亚，现在居住在美国啊，全球首屈一指的新闻媒体大亨。那咱们华人朋友最知道的就是他是这个咱们华人邓文迪的前夫啊，所以在中国也是比较有名的。他的这个家族在福布斯2019年全球亿万富豪排行总是名列第52位，资产达到194亿美元啊。2023年9月，这个默多克宣布辞退任了这个新闻集团及福克斯公司董事长的职位。那看新闻说，好像这个默多克又要结婚了啊，好像是他的第6次婚姻，是这个邓文迪的一个闺蜜，好像是一个生物学的专家吧，好像他的家人还是比较欢迎这位女性啊。今天呢他们还有第3个诉求，就是希望这个福克斯电视台做出改变。如果福克斯在任何的公共场所，如咖啡馆、健身房、医生办公室、酒店大堂等播放一些频道的话，就要更换频道，说明他们故意在这些场所就是散布他们的一些就是谎言吧，这么说。所以他们呢希望在公共场合这些播放电视的地方啊，不要放这个福克斯电视台的节目啊。哇，今天的抗议示威游行还有一个诉求，就是把这个福克斯电视台赶出美国的军事基地啊，就说这个福克斯用美国人民纳税的钱款哈，使他们的军队变得激进啊。反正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啊。那他们还有一个诉求呢，就是当今这个互联网比较发达啊，希望这个互联网平台啊有义务啊保护这些广告商啊免受资助暴力的这个福克斯电视台的侵入啊，就是希望屏蔽福克斯电视台的广告吧。总而言之一句话，就是这个意思啊，屏蔽他们的广告是非常有效的。还有一个诉求啊，就是希望大家看电视的时候省钱，不要收看这个福克斯电视台的一些节目，这样呢你就不用付这个费了，你呢也就不支持这个假新闻了啊。因为呢即使你不看这个福克斯电视台，你仍然需要向福克斯支付费用，所以呢你就是取消把这个频道给取消了。他们也教大家怎么样取消这个福克斯电视台啊。他们发的传单上教大家来省钱，每个月呢最多可以节省47美元哦。所以说就是不要去资助这个撒谎的电视台啊，就说他们是撒谎啊，撒谎的新闻，反正大概就是这几个意思吧。那今天呢是在这个六大道哈，顺便给大家拍一下六大道今天的一些场景啊。今天天气不错啊，前两天纽约下雨又刮风的啊，天气不怎么样，今天天气比较好。你看现在这个浩浩荡荡的队伍，就是一个旅行团吧，好像2个旅行团啊，我拍到啊。那这个福克斯电视台门口还有一个这个工程车在这里拆这个树丫丫上面那个圣诞节的灯光吧，好像啊就是封了，下面这个地铁站也封了啊。所以说呢要来看游行的朋友啊，你们呢如果喜欢来看或者参与的话呢，可以就是每个礼拜二坐那个
F 车到这个59街吧，57街到59街下，然后走路过来很快的啊。你看这位大姐吧啊，还在地下用粉笔写哈、啊，就是福克斯电视台这撒谎的啊，这个撒谎精啊。今天天气不错啊，但是来的人有点少啊，可能他们每个礼拜二都要游行吧。你看他们也举了一些漫画、卡通啊，还有一些牌子。好，我们今天来逛一逛这六大道。今天是工作日啊，所以说很多白领啊。我也很久没有来过这个福克斯电视台。哦，你看前面这位大姐还继续写啊，在这个福克斯电视台的周围啊，都用粉笔写上他们的抗议标语啊。那今天来都来了纽约曼哈顿这个第六大道，还顺便给大家说一下，这个第六大道呢是美国纽约曼哈顿的主要的南北干向的干道之一，东侧呢是第五大道，西侧是第七大道。纽约地铁的第六大道呢，它有好几条地铁线哈，比如说 B、D、F， 还有其他的航线啊，我也记不倒了。然后呢，它与纽约新港港务局呢过哈德逊河捷运，就是通过此路的下面啊。第六大道的正式名称呢，已经在1945年市长哈、这个费奥雷·亨利·拉瓜迪亚。在任期内呢也改为美洲大道，所以大家来纽约玩的时候，你看到那个第六大道，它有时候也可以叫做美洲大道，有两个名字啊，但是纽约人很少使用美洲大道这个名字。为避免这个游客混淆呢，建议同时是标注这个美洲大道和第六大道了。那第六大道的南端呢，以教堂交汇，就在这个运河街几个街口以南哈、北端呢是位于59街中央公园南呢。在那里呢，可以看到这个西蒙·玻利瓦尔和何塞·马奇的骑马铜像位于中央公园的车辆入口的两侧啊，所以这个地点是非常好的哈，大家逛街可以顺便就到中央公园去啊。那第六大道上的风景名胜呢，包括格林威治村，还有这个斐捷逊广场的图书馆啊。那这个第六大道美洲大道呢，它开始于这个炮台公园，经过格林威治街、三一广场、教堂街啊。第六大道呢就不像第五大道那么多名牌店卖，它很多银行啊。这一路走过来，你看这些白领下班了都在吃东西啊，它和那个第五大道就是平行的嘛。那这个第六大道其实它也是一条比较繁忙的大道啊，它与这个伦敦的这个牛津街或巴黎的这个谢里大道呢相当。有争议的是呢，20世纪20年代这条大道的延伸啊，使得几个意大利移民啊无处可去。几十年来呢，这条大道它获得了巨大的商业性的一个很重要性啊，所以说很多大公司在这上面啊。附近呢有许多哥特式的建筑、古老的广场、花卉市场和艺术中心啊，所以呢大家来这个纽约大苹果玩的时候呢，一定到这个第六大道来看一看啊。那接着给大家说一下这个，今天来这个福克斯广场，这个福克斯新闻这个总部啊，它呢，在美国也是一家有线的电视新闻频道哈，他们家的主要竞争对手呢就是 CNN， 以及这个 NBC。福克斯新闻它的开播日期呢是在1996年的这个10月7号哈，他们的口号呢是真实新闻、真诚的观点。收视最多，信赖最多啊！我报道，你判断啊，公平和公正平衡啊，等等口号了哈。那在这个美国啊，福克斯的新闻当中有不少的政治评论员被认为是偏向保守派啊，并与共和党的政治人物的关系良好哈、如塔克·卡森啊、格瑞格·鲁特菲德啊、肖恩·汉尼迪、劳拉英格拉汉姆等等啊。这个频道呢曾经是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啊最喜欢的一个频道啊，所以遭到了倾向自由派和民主党的一些政治评论家的批评啊。不过在2018年11月呢，福克斯新闻宣布支持 CNN 就记者阿克斯塔呢被没收白宫记者证一事呢这个入禀法院啊。那这个福克斯新闻呢，它对美国1亿多个家庭呢，也是产生了深刻的影响啊。同时呢，它的国际化的频道呢，很多国家也在收看其节目啊。福克斯新闻台是在纽约演播室制作播出哈。该新闻电视台在澳大利亚、巴西、加拿大、法国、爱尔兰、以色列、意大利、新西兰、英国、巴基斯坦、南非等等40个
国际目的的国家提供新闻报道，其分布世界各地的新闻分社拥有大批的获奖记者啊，提供直接而有力的新闻报道。福克斯新闻电视台是唯一一个每小时提供最新这个消息的新闻传播网络。要看这个福克斯新闻的朋友可以去浏览一下啊，它是早晨6点到下午5点啊，美国东部时间。好，今天的这个视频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点赞。